嗨，早上好，今天是4月25号2023年，我是石强。现在因为很多朋友还要问说如何去抽那个 IPO， 因为今天最后天了，所以我现在教大家一个方法，就是我现在是用这 Bobby Bank 啦，所以我就用 Bobby Bank 的方式去抽哦。我现在 login 了 Bobby Online Banking， 所以我这样抽呢，我去investment。OK， 所以那边有一个 EIPO， 看见没有？我再展示多一次啊。所以你去 Favor， 你去 Homepage， 然后你去按 Investment， OK， Investment， 按进去了过后哦，有四个选择在左边。所以第二个是 EIPO 就是给你去抽那个 IPO 的。所以按了 EIPO 之后呢，有三个选择。如果你已经写了你的 IPO account。你的 CDS account 你就如果你写的话，你就不需要再重新写了。如果你还没有写的话，你要加一个你的新的你的 CDS account， 你就 add 去哦，你就 add 去，你放你名字， OK， 放你名字，放你 CDS account number， 放你名字哦，这样子了哈。所以你 save 了那个 CDS account number 之后，你才去 apply。所以你 apply， 你看到 auto count 对不对？ auto count 的那个 IPO， 你进去按咯，你按，你 accept 它的条件。OK， 所以你要抽多少钱这样子咯哈？所以你要抽多少钱，你去抽哦，这样子咯。OK， 所以它如果你是已经有那个 account number， 你 set 了那个 CDS account number 的话，你可以去。可以去就是他直接 pop up 出来了，然后你要选你是什么人哦，你是 Chinese 啊，你是 Indian 啊，然后他是3%，你要放多少 lot 咯，多少 lot， 所以可能是你要抽1000 lot， 你嘛放1000 lot 咯，但是你要有足够的现金啦。 OK， 所以抽了就 next submit 就对了，然后应该是你的水钱，你的那个 commission 应该是算你4块钱吧，应该是。所以那4块钱不用紧了，你给他对了，那个他直接扣了那个。所以这就是抽 IPO 的方法了。至于 Maybank 那些，你们可以去找那些同样的方式，就是找那个 investment 啊 ，EIPO 的那个 button 去按就对了，同样方式的。OK， 但是最重要是你要先有一个。这个 IPO 的那个户口 CDS 的 account number for 你 apply IPO 哦，你要 set 好先哦，这个 OK， 你 set 好了你才可以去 apply 咯。 OK， 但是你要确定啊，你的这个 CDS account number 啊，你的 account 是 direct account 啊，不可以是 nominee account， nominee account 的话它 reject 掉你的啊。你要抽的话，你要用那种 CDS account number for 你的 direct trading account 哈。OK， 谢谢大家。